EA888死亡异响，听听这声音。把 VVT 调节电磁阀的线拔掉就好。这肯定是机油压力上不来，有泄压的。一般这种情况都是进排气凸轮轴有磨损造成的。开始分解气门试盖，看看具体情况。这2根轴拆下来了，看着磨损的情况，就是这2根轴泄压造成的。更换2根新的进排气凸轮轴就可以解决问题。